大家好，我是派妹，欢迎来到派学院频道。节目开始之前，请大家点击点赞、订阅和小铃铛，这真的很重要哦。每一位先锋们手中的派，未来都将会是一大笔资产，如何保存好这笔资产不丢失呢？这时派的私钥助记词的重要性毋庸置疑，但如何科学安全的保管私钥助记词，其实很多派友还是不得要领。加密货币行业有一句最真的真理，不是你的私钥就不是你的钱，私钥是唯一能够掌握你加密货币资产的凭证。私钥被他人获取或者丢失，你的资产是再也找不回来了。如何安全的保存私钥或者说是助记词呢？首先要有耐心，有安全意识和执行力。私钥或者助记词首先是被记录，然后再被保存。每一次记录后，检查一下有没有错误的地方，确保记录无误。下面是几个记录的方法：一、裸记，可以理解为裸照。私钥、助记词是什么就记录什么。二、穿衣记，就是在裸记的基础上加个外衣，可以理解为简单的加密，如私钥是12345，在私钥上的某处加一个你不会忘记的一组数字，如 A88。穿衣后的私钥就是12345A88。穿衣记里面还包含分段记录，就是一份私钥，前半部分保存在某处，后半部分保存在另一处。私钥的安全保存方式遵循以下几个方面：防火、防盗、防水、防丢失。如何防丢失？防丢失的解决方法就是多重备份。多重备份就是在不同的地理位置至少同时存放2份。例如，你把私钥记录在2个不同的笔记本上，这算是备份了2份。如果你都放在了家里，万一家里进水了，或者在万一着火了，把你的私钥搞没了，这不就是巨亏？在这个场景中，你的私钥其实是放在同一个地理位置的。如果你把另一份私钥放在相隔比较远的地方，即便第一份私钥丢了，还有第2份，一样可以掌握你的资产。这个时候你只剩下1份了，你得再备份1份，放在另外的一个地方，保证同时存在2份私钥，防丢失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如何防火？这个很好理解，私钥的载体不要放在容易着火的地方，例如放在厨房。如何防水？这个也很好理解，不仅要防水，还要防潮，最好是在私钥载体的外面套一个防水的塑料，不要放在厨房、卫生间。如何防盗？首先做人要低调，特别是在你持有加密货币资产的情况下，不要在社交媒体或者跟别人说你有多少资产，你说的所有的话都是会有印记的，很容易被人惦记着，如黑客等。私钥不要放在网络上传输，例如截图保存到手机或者放在微信收藏，再或者从一个微信发送到另外一个微信上。黑客是无处不在的，有网的地方就有黑客。私钥不要复制粘贴，剪切板都有可能被黑客攻击。下面刘松老师要给派友们讲一下如何安全的保存派私钥助记词。如何提高我们在使用助记词和私钥的安全性？做到绝对的安全呢？只要我们粘贴复制就没有办法做到绝对的安全，因为我们粘贴复制的这个过程中呢，我们通过微信，通过这个一些比如说第三方的这个，比如说我们通过一些云笔记啊，通过一些加密的存储的这记事本等等，那都有可能呢被中心化的这个把你的助记词和私钥进行收集，进入中心化的这个过程中。比如说我举个例子，那我们使用微信的过程中呢，我们用这个粘贴复制，那么在我们使用这个比如说搜狗输入法，通过一些百度输入法，它的这个使用协议里面就可能会收集我们的输入习惯来进行分析。那我们粘贴复制的这个助记词和私钥呢，理论上来说是可以被收集到，并且进入它的数据库的。但是呢，所以说我们就要给大家这个演示的就是我们要使用这个加密输入法。这个加密输入法呢，它是不收集我们的输入行为，也不收集我们的这个剪切板的这个输入的这个过程的。那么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我们就会使用到这个支付宝。支付宝里有一个钢铁侠，它是一个这个
就是存储我们密码的地方。那当然了，实际上存在支付宝里面就安全嘛，也是不安全的。但是呢，相对来说呢，攻破支付宝，然后或者是支付宝这样大一个公司，它来就是作恶，把你的助记词和私钥拿走。那对于他这样的一个巨无霸的公司，他这样的动力呢，为了一点小钱，然后把他的名誉损失了，这种的话概率是不大的。所以说我们就将就着用了。就是如果你要想做到绝对的安全，那其实你是要用这个冷钱包。什么叫冷钱包呢？就是离线的钱包，并且呢用手写把你的助记词手写到纸上，然后呢输入的时候呢也是用这个敲击键盘的方式输入，然后不要通过任何的工具来进行粘贴复制。但是这样使用起来就非常的麻烦，除非我们的资产数额特别大，是吧？或者是说我们是一个特别谨慎的一个性格。那其实像我这样的，其实大大咧咧的，有时候经常是使用这个粘贴复制这种方式，甚至在微信里面进行传播，就是给我的另一个微信号把我的助记词发过去。我相信这个其实很多看这个视频的朋友也会这样去操作。那既然我们都已经这样操作了，那我们就不如操作的更安全一点。所以说我就给大家讲一个流程。那现在我们就来创建一个钱包，创建一个新的钱包。因为创建新的钱包的过程中呢，是需要去保存这个助记词的。我们就按照这个真实的来去创建。创建一个钱包呢，我们给它起一个名字，比如说测试这样的一个名字，然后输入一个密码。这时候我们创建，这时候它提示我们请勿截屏，把我们的助记词呢这个要抄下来保存在一个安全的地方。那实际的过程中我们大部分人是截屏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截屏之后呢，并且把它复制之后我们放在哪里呢？我们把它打开支付宝，支付宝有一个安全备忘的功能，然后这个只有刷脸才可以进去。然后我们就比如说测试，给这个钱包命一个名字，然后把这个粘贴进来，然后把我们刚才保存的图片呢也放进来，这个助记词呢我们就保存好了。那这个输入法呢，它承诺呢是不会收集我们的这个输入行为的，不会收集我们的粘贴复制啊，这些键盘的行为的。所以说它是一个加密输入法，那我们就相信它了，因为它的这个源码应该是开源的。对，虽然我不懂这个源代码，但是呢，其他的懂计算机的语言的、懂编程的，人家可能会使用这个会看这个开源的这个输入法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就认为它是安全的吧。然后备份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这个结束了。这个创建的过程中，我们把助记词复制了。但是在实际的过程中呢，我们是不是有时候会发送给我们自己的这个微信呢？如果我们发送过去直接，那这个助记词呢，其实微信理论上来说它的数据库里是有的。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把这个最后这一个数字呢，最好呢去把它消掉给它替换一个，这样去发送。发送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在另一个比如说微信上把它打开粘贴复制。比如说我们发送给自己的电脑了，在电脑上去导入的时候呢，我们把最后这个字母呢，在真正的电脑上再去把它改正，再去导入。这个过程中呢，其实理论上来说是更安全的，但是前提呢，你的这个电脑呢也是使用的这个加密输入法。如果你的电脑和手机都是使用的这个加密输入法，那这个加密输入法呢承诺了不会收集我们的这个输入行为，那这个理论上相对来说是安全的。所以说呢，第一个我们演示完了这个加密输入法如何去使用。那么第二个呢，我们使用到了这个支付宝的这个助记词的这个保存的一个工具。那这个钢铁侠呢，它只有刷你的脸才能打开。那么这个支付宝呢，这样的一个大公司，它为了一点蝇头小利而去把我们的助记词去那个收集了，然后去这个盗取了被人，或者是被黑客攻破了这个支付宝的这个系统了。这个理论上难度是相当大的，它也没有这个动力去
获取我们的助记词，所以说理论上来说也是相对较安全的。那么最起码它比一些什么笔记云笔记软件啊之类的安全一些。那其实呢，现在如果有一个类似于有道云这样的一个加密的记事本，那其实就会更好了。就是这个记事本呢是完全加密的，我们就可以保存我们的私钥助记词了。不知道有没有这样的工具？如果你知道的话，你可以推荐给我。OK， 那我们就演示了这2个工具如何去使用，如何配合来使用，提高我们的这个助记词和私钥在粘贴、复制、传播的过程中的一个安全性。好，希望对你的这个使用有所帮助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。如果觉得派妹今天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麻烦给点个赞，留个评论，转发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